选秀节目《我是歌手》激战正酣，邓紫棋几乎成了籍贯圈宠爱一身的最大黑马。最新一期，节目组找来希拉，有消息说就是为了终结邓紫棋。果然，一场比赛下来，邓紫棋成绩大幅滑落至第四。就在大家都等着看邓紫棋还将有什么杀手锏时，网上传出了她与林宥嘉分手的消息。邓紫棋在微博上载心碎感言，暗示有人重复犯错，不能再原谅。有网友猜测，她是不是用分手就是来了个强者，为了稳固自己的地位，自然要炒些新闻了。也有新闻称，为免被恋情阻碍事业发展，邓紫棋决心狠起拍拖三年的台湾男友林宥嘉，宁做天后而不做家嫂。日前，邓紫棋参加活动时，被问到参加歌手以来有没有得到林宥嘉的支持时，她立刻表示，关他什么事呢？是我参加歌手，似乎对男友很是冷漠。这边邓紫棋高调默认分手，那边身在台湾的宥嘉却一醉解千愁。据悉，林宥嘉最近一直有情绪问题，更曾玩失踪，似是向邓紫棋抗议。